嗨哟，嗨哟，皆さん。冰雪玄，嗨嗨点，嗨嗨贝狗，嗨嗨烟，嗨小温，嗨嗨地，嗨嗨猴子，嗨嗨冰雪玄，谢谢冰雪玄的相守之心，耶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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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嗨嗨奥比王，嘟嘟嘟嘟嘟嘟嘟。嗨呀，阿邦！嗨嗨，念然，谢谢奥比王的浪漫玫瑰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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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双马尾好可爱，谢谢。嗨哟嗨哟嗨哟大家，耶！嗨嗨小乐，熊猫，对，今天是双马尾 twin tail， 谢谢阿邦的相守之心。嗨呀小杰，嗨嗨烈烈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嘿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嘿嘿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嘿嘿嘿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嘿嘿。烈烈生日快乐呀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呦呦呦呦呦，不会哟，生日快乐！嗨呀，阿甘！嗨哟，剑骨！嗨哟嗨哟！谢谢剑骨相守之心，谢谢阿姨！相守之心，我头发超炸的！嗨呀 ，Kira！超级无敌炸的头发，刚想说算了就不重吧。今天转播镜头很多，真的？真假？真假？嗨呀，沙鲁，嗨嗨呀 ，Kira！ 耶耶耶耶！哎，眼睛又在模糊，待太久了。嗨嗨，思豪，早安，好久不见，早安。Good morning， 骑在跨顶，好滴好滴，路上小心呀。双马尾太香了，耶耶！嗨嗨索隆，谢谢阿 K 的以墨迹会员票，谢谢嘉宏的香槟香槟，谢谢嘉宏收收大家的以墨迹会员票，谢谢阿 K 的以墨迹会员票。嗨哟嗨哟，这种好的好的，回家小心。后悔今天没去看了，怎么没来？谢谢抓抓的以墨迹会员票，谢谢。嗨嗨肥肥子，嗨嗨令哥，嗨哟，对啊，既有大场面。谢谢冰雪雪的花爱心，谢谢冰雪雪，但我没有看到现场。谢谢抓抓的以墨迹会员票，哈哈哟，嗨呀哟，嘻嘻咯，谢谢 nice 的以墨迹会员票，有被吓到吗？就是我觉得我那时候很希望我在那个上面，谢谢双麒麟的以墨迹会员票，上去两天。谢谢嘉宏的韩式花束，谢谢嘉宏，嗨嗨嗨 T 九六，谢谢演员的闪光星星，而且我也没有看到张玉成手红，好哟好哟，没有看到，想看，嗨 ONG， 谢谢有人 emoji 会员票，没看到手红。
好要哦，有看转播，但是现场看还是不一样。谢谢天灵的香槟香槟，谢谢。我在休息室很想用那个哈咪看那个，很想用哈咪看转播，然后但是我网络跑不出来，哭哭哎、欸，我有看到，好要哦，我也没看到一起，没事没事。没事没事，谢谢 Mark 的相守之心，我也没看到，好巧我也没看到，没事没事没事，各位，谢谢天灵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天灵的 emoji 会员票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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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要来吃果冻，谢谢猴子的秀蹦秀蹦蹦，谢谢猴子的秀蹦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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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胡子，谢谢胡子哥，谢谢天灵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陈旭的香槟香槟，谢谢陈旭，谢谢天灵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天灵，谢谢周周的心心相印，谢谢周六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谢谢地球的缘分相遇。耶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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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晚安呐、啊，我要来吃果冻，这个超好吃的。谢谢博晨的告白气球，谢谢博晨，谢谢九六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陈旭的戳戳你，谢谢。呦呦呦，嗨嗨，嗨嗨，光太，谢谢，哎。谢谢程序的戳戳你，谢谢看你的啾啾你哦，耶耶耶耶耶耶耶，谢谢抓抓的笑到哭，嘿，谢谢抓抓的心心相印，心心相印的心如何 say goodbye， 你啊，谢谢程序的戳戳你。但但但但是还要我说明白，爱太深会让人疯狂的勇敢，是这样吗？只要你能，哦不，不会唱了。所以这首歌叫什么？我不知道这首歌叫什么、欸。谢谢够汉的相守之心，哦，金金相依，我不知道歌词是什么。哈哈，阿神背叛哦，背叛哦哦，不知道，我觉得以前很常听长辈会唱，哈哈。大家吃果冻的时候会先吸一口吗？这真的超好吃的，我真的超爱吃这个，超级无敌爱。谢谢程序的告白气球，超好吃。不会，可是不先吸一口，它的那个果冻汁就会流出来。盖子也要，好假！它是那个，它是野果优格口味，我超喜欢。超级喜欢的、欸、野果优格超好喝啊，不是超超好吃，累了。谢谢小杰的送礼我就发，会先舔盖子，绝对会。嗨嗨黑色，谢谢全的 emoji 会员票，嗨嗨汉克。那么哪里才买得到呢？不告诉你。谢谢天灵的红色烟火，谢谢天灵。没有在业配，如果这要找我业配，我很开心。因为我以前就超爱吃，然后我有一阵子都找不到，反正你也不会开心。嗨嗨小豆豆，小杰怎么这么快就要晚安了？谢谢光太的 emoji 会员票。谢谢观看的 emoji 会员票，财富自由就不行了没有？财富自由还是要行，就是原则问题。
嗨嗨白饭，嗨嗨若安，一次吃90个柯南咖啡豆，为什么会一次吃90个？谢谢小光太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，快断掉，晚安晚安，姑奶奶天灵，谢谢雨雨的浪漫玫瑰，谢谢光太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小彩的 emoji 会员票。高双帽真的说你谢谢，这个真的很好吃。我是在唐吉诃德买的。谢谢林果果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林阿果，嗨嗨点。ASMR， 而且我超喜欢吃这个野果，这就是我喜欢的那种野果，超级无敌大颗，唐吉诃德吗？哦，对，有罐头没改掉，忘记了。谢谢庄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庄。那我想吃哪一堆瓶子？笑死！嗨 ，Larry， 谢谢云南的，哎，那个是什么？心心相印，谢谢云南。方形，正方形的，超爱，超好吃。这样子一个，它不好买。谢谢小庄的吻手礼，谢谢小庄的吻手礼，看着好想吃，真的很好吃。对啊，我们跳的是大耳狗的歌。对，喜欢他的一半，主要原因是因为放心居哦。有这种好康的业配，我一定接。谢谢庄的。韩式花束，谢谢庄。韩式花束，谢谢小陈的应援棒。好想明年再办凉水季。还是要小心不要感冒，要记得带那个吹风机。谢谢庄的相守之心，好久没来见可爱。对啊，今天是全庄加双马尾。还有机会看那只蝴蝶犬吗？不要这么热的时候。因为太热了，太热没有办法放发。谢谢玉文的分享。对啊，不要错过凉水季。我们不是凉水季，我们叫恋恋夏日。要证明我们叫恋恋夏日。我们不叫凉水季，我们叫恋恋夏日。嘿嘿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是嘿嘿？真的好好吃哦，疯掉！觉得快乐。吧，那个应该不会多胖啊，179大卡，这样子胖吗？还好吧。跟长形不一样，正方形的野果很有口感，超好吃。可是不能去，嘿，可是很好玩欸。不看，对，不看就是零大卡。我刚跳了这么久，可以啊。这个超好吃的，但我怎么觉得这个果冻的野果比较少？头发还没拆，我现在拆了可能会炸掉。
好好吃。谢谢林果果的为你唱情歌，谢谢林果果。他今天就可以吃五个，我可能会不会，我可能不会选择果冻吃五个，我可能会去吃个那什么火锅之类的。谢谢林果果的为你唱情歌，谢谢林阿果。但是要赶赶赶啊，不赶赶赶就来不及播了。辛苦了辛苦了，谢谢伦伦的逮逆取六郎，谢谢伦伦的逮逆取六郎，谢谢伦伦的逮逆取六郎。晚餐还没吃，有吃了，但就是还是饿。嗨嗨子婷，谢谢鲁传的水晶丝草，现在见你的愿意要睡，好的好的，宝宝晚安，辛苦啦，辛苦了辛苦了，嘿。天，汗球真的会热，真的，真的有在热。嗨嗨啊，爸爸！哎呦呦呦！放个音乐。挑个音乐。听啥好呢？谢谢健全的红色烟火，谢谢健全，谢谢健全的浪漫玫瑰，还有相守之心，谢谢健全。啦啦啦啦啦啦啦啊！感谢谢谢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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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听什么好呢？我都推荐推一些，好，这个好了，听柯南，听柯南的。看到荔枝，好喂，到时候见。听背叛子，静静相依的心如何 ？Say goodbye。大家有没有去看我新的 YT？ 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嗨呀，平平，久不见，平平。平平久没来直播间。对啊，大家今天晚餐吃什么？然后我最近在实行减肥这件事情，就是少吃一点这样。然后我今天就是好想吃那个日式炒面。嗨呀，吴一哥，再也没有你挑战监狱的画面。当然，因为我长进的人是我。你在前面举浴巾，然后挤一斤就满足了，那就好，有开心，耶！有登 YouTube 的首播，很棒。哎，我今天本来要吃，但后来就为什么变炸鸡？为什么？今天才吃日式炒面，自己炒吗？对，看完影片留言有抽奖哦，大家。没带你的毛巾，每次都要带呀、啊。少吃白饭能减肥，但我会觉得难过。白饭就是要多吃点。还好多人哦，炒面真的很好吃，喜欢。谢谢子婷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子婷。现在就是
就会很想要吃东西，但就是会止住自己的嘴。赵和克相应说：“您还是圆圆吧，嘿，那圆圆就可以吃自己想吃的东西。现在就是要就是只进我的嘴，不能一直吃。”嗨呀，林果果，大家在球场最喜欢买什么食物啊？我还没吃过只有鸡耶。我超想要喝那个粉圆冰的，大家都人手一袋，休息室好多袋哦，超想喝摩斯汉堡。就看起来会带你玩，很棒，就应该要这样，只有无敌的 ，ham， 胡须章的便当吃，粉圆冰有点太快了，我也想喝，大家都人手一袋，气死了，只想喝饮料，还是会想吃点东西吧。炸物拼盘哦，那个炸物拼盘有什么？挺好的，真的，全民很爽，就是要那样提袋。嘿，等到我们礼拜天买袋给你，嘿，嘿，真是的，好想喝哦，可恶。啊，我有吃过蛋包炒面跟没有蛋包炒面，我觉得都很好吃。听起来就好臭啊，冰，好哟。都没跟到啦，没白饭提供的餐厅，有炒饭也行啊。嗨，藤弟弟，带面包这样会饱吗？我来球场就是要就是吃那个球场边的美食。嗨嗨，十一，嗯，然后就拿着那一包开始走了，一笑死。忘了吃点，你看，今天好像还有冰棒哎、欸，今天是不是还有冰棒？你是不是都会习惯性嘟嘴？是，没错，就是我没有，就是我脑中在空白的时候，我就会嘟着这样，就是对。但其实这样不好，这样会很快嘴巴会长皱纹。可是就很习惯，就是会这样。很好的习惯，不可以吃冰吃有看，很过分。呀嘞嘞，呀嘞呀嘞。冰棒一直都有哦，是哦，是哦，对，可以去买炸鸡大师哦，大家。嗨嗨，外宾呢？不是哦，比我那附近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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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林果果的粉色梦幻烟火，谢谢林果果的梦幻烟火，谢谢林阿果的烟火，秀蹦秀蹦蹦，谢谢林果果的秀蹦秀蹦蹦。没事啦，没事啦，我已经习惯了，吃炸鸡什么各种都有了。此刻可都哎呦。吃吧吃吧，这么热大家就吃冰吧，哪边不用排就去买，这其实也蛮赞的，就是少了那个排队时间。超马平安，谢谢阿兹伊诺尼，僕たちは燃え盛る旅の途中で出会い、手を取りそして話した未来のために、夢が一つ叶うたび、僕は君を思うな、強くなりたいと願い泣いた決意を花向けに。
我喜欢吃炒饼，我喜欢吃焦糖牛奶或者是什么麒麟巧酥，就是牛奶基底的冰。最近蛮喜欢卤味的，凉凉的又好拿，我还没吃过哎。现在旗舰店一个是不用排队的，是，这倒是。今天要跟他说谢谢，好像有，好像有，好像有，似乎有看到。不看歌词唱出来的人歌词，就是多听，然后唱久就熟了。但是爱吧，感じなくなるけれど。谢谢，谢谢，要怎么念啊？春庭吗？的告白气球，谢谢，谢谢自我的缘分相遇，谢谢。变瘦了吗？有吗？可能吧，可能有变瘦吧，瘦一公斤之类的。嗨呀，小糖糖。哎呀，小彩！当然，礼貌要先问一下，是偷开滤镜。我有开啊，我开美肌，因为这样才不会看起来我的脸太，就是痘痘太多。而且这没有滤镜可以开。哎呀，小彩，这里表示点点。哎，不是，你没有问我什么意思啊？本来就漂亮，谢谢，谢谢绿豆修改的韩式花束，谢谢。那你要问他就是了吧。谢谢绿豆修改的 emoji 火焰票，谢谢。水枪我没擦了。我不管，我不管，不管你。谢谢绿豆修改的 emoji 火焰票，谢谢。一直本人很可爱啊，你们要说现在也可爱啊。现在不懂什么很满足，好哟，我都没有，我都在转播看到，我没有在现场看到，可恶可恶。谢谢小彩的 Love You Too， 谢谢小彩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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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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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嗯，天指挥票价真的，谢谢小彩的 Love You Too， 最瘦最可爱的，谢谢。谢谢恋恋，谢谢 MM 的恋上你的味道，谢谢 MM 的恋上你的味道，谢谢 MM 的 Love You Too， 谢谢 MM， 谢谢 MM 的 Love You Too， 谢谢 MM 的恋上你的味道。库里玩水记，目前还不会有，那个水太麻烦了，那个玩水记有点太难了，要一个就是有一个室外的空间。谢谢汉克的相守之心，谢谢。谢谢刚刚的花爱心，谢谢刚刚。什么？干真的爱。哈哈哈哈哈！拜拜拜拜！大家会去海边玩水吗？就是夏天的时候。
你会被攻击？没有，我就第一条就写说不能攻击我。嗨呀，陈弟弟，好有活力，耶、yeah. yeah. ！大家会去，比如说什么游泳池啊，或者是什么，游乐园啊，或者是海边来玩水吧。嗨呀，杰森。水会发还是要自己带？自己带，重死你们！学生时期有上班后就比较少。对的。海边，但海边就是很蛮好玩的，有沙又有海。地板玩水大晒伤痛啊，就真的。其实那个晒伤都会脱皮、欸，不能攻击你就不好玩。可是我可以攻击你们，我很好玩。嘿，谢谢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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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相守之心，谢谢 biu biu biu。没朋友不会去玩水，你怎么可能没朋友？怎么可能？玩水擦防晒都没有，因为都会被那个、啊、会被冲掉。游泳池报道，真的假的？不公平！来来来来来来来。嗨嗨，李迪，要多久排回来？不知道。我以前拍 MV 晒伤的时候都黑超久的。我还记得我永远记得我有一次的衣服是平口的，然后穿透明肩带，然后透明肩带就是那一天收工的时候，就发现哇塞，我的肩膀是大晒伤，我直接晒出一条透明肩带，真的是 Oh my God！ 在你前面。再怎么样，我都不会让我自己被扑，我一定是先扑你们。哦，不是吧？是，你们就站好。然后再晒出一个透明肩带，对，太阳太可怕了。听起来以后会有喷水券，买了被你用水枪喷水，反正以后卖那个喷水券，只有有买的才可以直喷我水。哈哈哈哈哈哈。啊，不然来就是被我喷这样子，好美了。喷水却有话感觉很享受，一张给你十秒钟的时间，先买20张，买爆。我也是，嘿，你们不要跟我找那种那个，哦，被泼才是奖励，是不是？我就想泼水卷，我泼你们是不是？被泼要买卷吗？要。买10张可以变一桶吗？不行，10秒倒一桶水，哎，不行，仅限水枪。花钱请有参加活动，我再多带一套衣服。一张泼一桶，当然不可能啊！会限制你们那个，只能拿那个，就是那个富邦的进场礼，只能拿那个。超好笑。它要随着等级有不一样的武器，这样子。电动水枪不用，我直接拿水管。我直接拿水管。你们全部给我站好。太狠了。没有，你们只能拿小水枪，然后我可以拿水管这样子。这钱可以直接找消防队用。泡沫枪不可以，不可以，里面射出来要是水才可以。油米糊。太狠了，嗨起来！下次活动办自助洗车场。还有泡沫、哦，
有泡沫，有那个，有水枪。超好笑！对，这种活动太可怕了，那感觉会玩疯，更期待了。对，如果办这种活动，我已经限制你们的那个，限制你们的水枪大小，太可怕了。洗车场，洗车场加水枪没有了，怎么可能办在自助洗车场？谢谢幺鲁鲁的，幺鲁鲁台下活动一，活动一摸几？谢谢妍妍的浪漫玫瑰，谢谢妍妍，谢谢幺鲁鲁的相守之心，喷水口子，活动一。我活动一色那个吗？不是吧？是吗？是吗？不是吧？我活动一色色 emoji 吧？我手残按错了吗？水枪数量，嘿 ，emoji emoji， 哦，那就好，那就好，没注意到，没事没事没事 ，emoji， 冲冲 emoji 哦，收收大家的 emoji 会员票。谢谢弟弟的笑到哭，谢谢弟弟，谢谢婷婷的告白气球，哇！谢谢胡子的极速浪漫鱼，谢谢胡子的极速浪漫鱼，嗨呀小赖！谢谢胡子的极速浪漫鱼，谢谢幺鲁鲁的红色烟火，谢谢幺鲁鲁。星の光，谢谢小赖的笑到哭，谢谢。耶耶耶耶耶！谢谢柚子的闪光星星。怎么又跟西雅一样？不知道，特别会选。谢谢柚子的浪漫玫瑰。第一次玩玩什么？谢谢柚子的相守之心。谢谢柚子的笑到哭，嘿嘿。嗯哼。对啊，我们都同组消暑。我刚在聊什么话题我忘记了，我刚讲到哪里？哦，玩啊，可是如果玩水记感觉会很累耶，不管是前置作业还是收拾，又或者是活动进行的过程，自助洗车场。谢谢嘉宏的红色烟火，谢谢嘉宏。当当当当当当当，我的心の光。当当当。对啊，那会累数哎，真的会累数。嗯嗯嗯。水球收拾哦，是没错啦。头发好乱哦。湿的人全部要留下来收拾。谢谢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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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相守之心，我决定要先把它拆掉了。谢谢林果果的游起来，谢谢。乐园玩水旅游计划消失。不会哦，你也辛苦了。没有年纪限制，可是大家会有自己的不一样的人生规划，所以就会离开这样子。可能要穿雨衣，这样没人能干得离开了，笑死。哦，绑太紧了，先把它拆掉。呀，我每次跳完球赛，我的头发都会大打。马尾都会大打结，你看，这是绕三圈的橡皮筋，这是绕两圈的橡皮筋，绕三圈 VS 绕两圈，
那头要秃了，哎呦呦呦呦呦！哦，哦，解放头皮。对，都是橡皮筋。我每次，就是我其实很怕橡皮筋，因为每次我会觉得橡皮筋会弹到手。啦啦啦，超痛的。每次解决这个打结都要花一点时间，在那边跳跳跳就很容易打结，头发都已经看最近。嗯，哦，我现在，哦，我今天听到好多人说你好像大耳狗，耶、yeah ，耳狗超可爱，而且我超喜欢绑那个，我超喜欢跳大耳狗的时候绑大耳狗，我应该染个蓝色头发，跟你像。你也超可爱，谢谢。怎么那么会讲话？还要掉一堆头发，又没有头发了。打开包便当，那包便当感觉就超容易弹到手。所以我一直叫大狗，对呀、啊。怎么看？那都会有这种，就是完全打结的头发，真是的。大家都多久去一次发廊？长长的时候去吗？谢谢小杰的香手之心，谢谢小周周的浪漫玫瑰。那男生的头发是不是要一直剪？零什么意思？不去吗？都自己剪是不是？一个月一次，三四周剪哦，这么密集哦。平民哦，不用一直去。1到1.5个月剪一次，嗯，不常去不行哦，也是，不然头发就会长很长。三周就想剪太长好了，好像也是，而且头发要吹很久。你们就知道头发这么长，超级无敌热了吧？3个月一次，夏天2个月，感觉头发要吹很久就去。好好，那个非常非常棒的那个叫什么？就是时间点，我都大概两三个月去一次，可是每次去的话就是大保养这样，时间点真的很辛苦，真的，而且头发都会黏在身上。而且就是隔太久，这种布丁头就长出来，现在又长出来一点点，虽然看起来还没有明显。但长发就是很好看啊，但就是相对也要付出一点辛苦。那吹头发都要吹超久了，你们吹头发都吹多久就好了？10分钟？还是多久？我要吹20分钟以上，手超酸的。3到5分，啊，3分钟，不到10分钟，好好哦。5分钟啊，怎么都可以吹这么快？嗨嗨，小花，没在吹头发，3分钟都不用，直接录成平头。那不就是那个水量稍微冲一下就好了，电风扇吹一吹就干了，不可以，这样会头痛。对啊，连吹都省了，真的不要省这种哎、欸，麻烦把头发吹干。哈哈 ，biu biu biu， 单位应该要用秒吧？你说这样，哒哒哒哒哒，好了，这样吗？夏天理平头比较清爽，一定啊。
洗发精都剩。可是这样子头皮不会晒伤吗？就是可能头发比较短的话。有刘海一定要用吹风机，用电风扇会整个乱掉。就是那个发流还是要顾啊。戴帽子，他真的有的发型插过去就过，哈，我没办法想象哎，这样子不会就是没有很干吗？所以防晒要擦头皮，嗯，洗发精不会。谢谢小彩的歹逆娶六郎，谢谢小彩的歹逆娶六郎。头皮晒伤会脱皮啊，我们以前在拍 MV 的时候就有人晒到头皮晒伤，然后就脱皮，然后擦上头皮屑。我好像也有过，因为这晒伤真的超痛，因为要一直站在那个太阳底下。谢谢小杰的相守之心，谢谢小五的闪光星星。嗯，谢谢婷婷的千纸鹤。嗯，嘟嘟嘟嘟。谢谢毛巾哥的掌声鼓励。大家太整天知道戴帽子，真的，不然就是头皮会痛死。没有啊，因为你再怎么样，这一条一定还是会晒得到。就是你分线的地方一定会晒到太阳。谢谢装的笑到哭，谢谢刚刚的红色 N 图，谢谢刚刚。谢谢明明的花爱心，谢谢明明的花爱心，谢谢装的笑到哭。但真的是头皮晒伤，哎，我觉得还有地方晒伤很痛，鼻头晒伤也蛮痛的。对啊，很好听耶，喜欢这首歌。很好听，剪还好耶，我其实吹头发已经吹习惯了。脖子最痛哦，真的哈，这鼻头层很常晒到脱皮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到底为什么鼻头会是一个很容易晒伤的地方，就是每次都会在这边，就是鼻头好痛，然后就看到他默默在脱皮，然后那里晒肩膀也超容易晒伤，你看那个就是看到脱皮，超痛的。鼻头怎么晒伤，就跟一般晒伤一样。真的是，那晒一下就不行了，晒伤脖子很痛。对啊，而且不是很，就是网络上看过很多，也不算梗图，就是大家可能穿拖鞋，然后就一直被太阳晒，然后晒出都有拖鞋痕的，晒伤难受，真的。鼻头方向大多面对太阳，哦，有可能，他是第一个接收阳光的。色差，对啊，晒成色差，五花肉真的是五花肉，拖鞋痕，真的，而且是那种人字拖，就有那种人字拖的拖鞋痕，东坡肉，鼻子比较挺，该开心，也不一定的、啊，而且手臂也超容易晒伤。我现在晒黑超多了，谢谢克里斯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克里斯。哦，对了，戴手表也会，戴戒指也会吧。谢谢 tomato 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 tomato。耶耶。头发晒不黑，头发本来就不会晒黑啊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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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鹰钩鼻比较不会晒伤，应该是还是会晒伤的。哦，对，袖子这边也超容易晒一个那个袖，就是晒一件 T 恤，全都是黑的。对啊，很烦哎，不要一直晒黑啦，真是的。谢谢宝宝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宝宝的 emoji 会员票，谢谢静泉的笑到哭，这才超级严重，正常啦。哎呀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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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宝宝啊，谢谢宝宝宝宝。对对，肩膀脱皮超容易，直接一层皮下来的。谢谢健全的笑到哭，谢谢。最近的爱豆是什么？那秀秀子，那你看，我问秀秀子，她有没有常被晒黑？我懂你一点喏。嗯。有些都不是我常听的，我要换一个，都是我常听的。他是爱的人。哦，还长水泡哦 ！Oh my god， 为什么会长水泡？脱皮一层撕下来，意外的疗愈啊！可是很痛哎，不喜欢，不喜欢，不喜欢晒伤。因为晒伤要摆回来太困难了，痛到睡不着，就是玩水当下很快乐，然后回去晒到迷迷毛毛，痛到迷迷毛毛，就啊哈，真的是晒伤超痛的，撕掉就变白，不要啊！你要想到那个皮肤，就看到它被晒伤，就觉得很心疼。顾得这么好的皮肤被晒伤。歌は世界を変える。晒伤不会，反而不会变，只是可能会哦，会留疤哦，我没有注意过哎，我只知道拍照会不好看，拍照会很丑。ただあなたにだけ届いてほしい響け恋の歌ほら。对呀、啊，是哟。皮肤整个变差，不过请不要尝试，不要那个白也不会白到哪里去，好不好？只是比晒的那个当下还白而已。谢谢阿卡的闪光星星。所以大家比较喜欢冬天还是比较喜欢夏天？春秋没有春秋的选项，只有夏跟冬而已。冬天。春秋不可以春秋，就是要你冷跟热选一个。冬天，因为在每一天很棒，100分，会讲话哦。没有秋天就说没有秋天了哈，夏天那才能至少看到你，嗯，会讲话哦。ただ抱きしめる、ただ抱きしめる。ほら、あなたにとって大事な人こと、すぐそばにいるの。ただ、あなたにだけ届いてほしい、響け恋の歌。ほら、ほら。夏天才办法晒太阳，而我比较喜欢冬天呢、欸，因为冬天就可以穿很好看的衣服，就是可以穿多层次搭配，就不会就是很单一。反而讨厌春天，
我期待的不是雪，而是有你的冬天。我期待的不是月，而是和你的遇见。谢谢一山俊的花爱心，谢谢俊哥的花爱心，谢谢俊哥。有力的冬天，很好。谢谢一山俊的花爱心，谢谢一山俊。十一月到底算秋天还是冬天呢、啊？谢谢一山俊的花爱心，谢谢一山俊的花爱心爱心，谢谢一山俊的花爱心。谢谢一生俊的花爱心，谢谢俊哥。这话应该算夏天，我都算冬天还是秋天？谢谢国家的韩式花束，谢谢国酱家，谢谢。우타유메나다바삼메나이텐，谢谢光泰的韩式花束，谢谢光泰。你今天戴眼戴好久，开始补补了。我们今天就不播太久。冬天，可是冬天也是会冷啊，虽然只要身体暖了就会好很多。肯定，十二月才能穿长袖。西门是表演吗？快闪，快闪，快闪表演。嗯，对哦，栗子是我的绰号。好啦。啊，是不是可以打打内容啦？对，要快闪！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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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嗯，现在我没了消暑。我没了，对，是快闪，是快闪。啊，不会。我们的快闪行程是六点半西门，七点半信义，然后九点。8:24，你们可以去看那张图，那张图上面有写那个时间。谢谢卡妮妮的浪漫玫瑰，谢谢谢谢庄的闪光星星，谢谢庄。对啊，很赶很赶，所以才叫快闪。对啊，久违的下午直播。谢谢光太的笑到哭，对，这是真的快闪。谢谢光太的笑到哭，哭哭，哭哭馒头，哭哭馒头，还没到就闪了，这我就没办法给你肯定。谢谢本丸妹子一颗星，谢谢本丸妹子，耶、yeah ！好啦，那我们来念“哭哭馒头”，就是“哭哭馒头”啊，我不知道哎、欸，这是一个流行用语吗？还是它不流行？就是“哭哭馒头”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解释，它就跟无眼薯条一样，傻眼猫咪，哭哭馒头。谢谢黑姐云兰，很棒很棒，请周牙去举哟！谢谢抓抓的粉色歹逆曲六郎，谢谢啊抓抓的歹逆曲六郎，谢谢啊抓抓。对，哭哭馒头是对，很久之前的梗。哦，是哦，是图奇的表服哦。
啦啦啦啦！今天是有活动，要那个要冲榜，是不是？旁边怎么这么多火箭？现在准备一下，等下来念榜，大家可以打打内容啦，等下来念榜。不要听到我自己的声音。啦啦啦！今天来看球赛，大家辛苦啦！谢谢大家来，谢谢大家来。这个酷酷哦，这是酷酷馒头，可是它不是馒头吧？它就是表情符号啊！酷酷馒头，馒头脸，爆皮，酷酷馒头。谢谢坤弟的乡愁之心，谢谢坤弟。大家今天辛苦呀！酷酷馒头。大家打好内容了咪，要来念榜咯，先来把它按好。谢谢北边的相守之心，谢谢北边，耶！好了，那我来念榜咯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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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第一名是胡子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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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谢谢第一名的胡子，你好像大狗，谢谢。我不知道怎么被人家说像大狗，我很开心。可能因为大狗人可爱吧。谢谢胡子，耶！希望你有接收到我的 wink。谢谢胡子，接下来请多多指教，多多关照。谢谢胡子，谢第一名的胡子，谢谢阿里嘎多，谢谢第一名的胡子，谢谢胡子哥，啦啦啦啦。第二名是林果果，谢林果果，噔噔啦噔噔啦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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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谢谢第二名的林果果，谢林阿果，谢谢。今天各种大场面直播票价，然后没有看到，真是少看好多大场面，辛苦了，最近有瘦，有啊，我有瘦，我真的有瘦。而且没有水肿就差很多，有瘦，很开心。你看大家说我有瘦就很开心，对。那虽然胖我也知道，对，但我最近有努力再少吃一点。谢谢第二名的林果果，谢第二名的林阿果，谢林果果，谢谢克里斯的 emoji 货源票，谢克里斯，大场面是什么？谢第二名的那个锅，谢。第三名是易三俊，谢俊哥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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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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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谢谢第三名的俊哥，谢谢俊哥，好久没看到你哦。最近要干嘛？新闻有机会看你，没有到是快闪而已。很久没见的俊哥，什么时候可以看得到你？如果有机会，我请假。你看班长会不会更走心？不要，不要走心。你找时间带全家人一起来看球啊！就说我们要去看，我们要去看棒球这样子。啊，就是事实上是他们看棒球，那、啊、你看我也是不错啦。我帮你找好借口了。谢谢第三名的俊哥，谢谢俊哥，最近超忙的，辛苦了，有空再来球场玩呢。拜布克里斯，晚安哦。谢谢第三名的易成俊，谢谢俊哥，谢谢。第四名是 MM， 谢谢 MM， 多嘴是吗？是这样念吗？双马尾栗子真的可爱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 MM， 多嘴。是这样说吗？我想听啊，就是想看栗子们，好好看哦。栗子应援精油买起来了，谢谢 M M， 谢谢 M M， 不客气，谢谢 M M。对了，我做外野护，不是因为栗子大荧幕，是因不是因为栗子大，只是因为大荧幕算你会讲话。延续你昨天说你。大致才这样说，拍谁不要讨厌我，下次会买你，下次那也等你哦 ，M M， 等你哦，等你哦。谢谢谢谢 M M， 都在，谢谢。下次等你来哦。谢谢第四名的 M M， 谢谢你有买我的毛巾，谢谢 M M， 谢谢九六的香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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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九六的香槟。谢谢肉香饼，好辛苦了 ，MM 下次见哦，都在。我不知道下次见的那个要怎么讲哎、欸，没关系，如果未来有机会遇到，我可以再教我怎么讲。现场看栗子超瘦超可爱，是我现在很胖吗？哭晕。好了，没事，我知道我弱弱的，但没事的。我在减了，大家等等我那个。就是那个要瘦回去要一点时间。谢谢谢谢第四名的 MM， 谢谢 MM。第五名是陈旭，谢谢陈旭。今天直播辛苦了，不费不费。对啊，马上真的是冲，真的是冲，有人把东西收好，赶快冲。啊，就要碰到你。对啊，很忙哎、欸。而且还有很多东西要记，我的脑袋要爆炸了。希望明年还可以玩这个，我也希望，真的很好玩哎！希望明年还有这个主题，超赞！谢谢陈旭，谢谢第五名的陈旭，谢谢，谢谢陈旭，谢谢，谢谢第五名的陈旭。对，那你一定很喜欢我，因为我很胖。瑞，你一定很爱我，对不对？耶、yeah! ！谢谢第五名的陈旭，第六名是小彩，谢谢小彩。第五看着遥远无缘的丽，哦，没事，不要难过，你现在还看得到我，现在有我，没事没事。对，还有明星赛可以看，毛巾举起来，狙击波。超晚哭里玩水具被泼卷，还有几张买一起拆。我在拿水桶，还是要拿水管？啊，会不会这种卷卖最好啊？一直每天都很可爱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希望我可以一直可爱下去。早休姑奶奶最爱你了，谢谢小彩姑奶奶，你也早休啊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辛苦啦，谢谢小彩，给你满满的力量。谢谢小彩，
现在第六名的小彩，谢谢。第七名是嘉宏，谢谢嘉宏。来来来，我的小宇宙差点崩塌了，你给我把你的小宇宙建好哦。你要好好的守护你的内心的小宇宙，全世界都不要我，谁不要你说？回来的光怎么这么夸张？总觉得你好像知道，是不是只想看我打出来？对啊，我就是要看你打出来，并且把你念出来，这样你才知道并没有这件事。夸饰一下是吗？我觉得你的内心的想法就是如此的，就是随着那个叫什么云霄飞车起伏。今天辛苦了，吃点宵夜早点休息吧。会早休的。对，我没有变胖，我最近还变瘦了，我超棒。谢谢嘉宏，谢谢，变瘦了啦，有瘦啦。谢谢第七名的嘉宏，谢谢。谢谢嘉宏。第八名是天灵，谢谢天灵。变成第二第二本，对啊对啊，我没有在大场面，我没有在那个，我没有看到，我没有在现场看到，我只有看到转播。好的，早休啊，天灵早休，你也辛苦了，奈奈哟。谢谢天灵，谢谢第八名的天灵，谢谢天灵，耶、yeah! ！第九名是刚刚，谢谢刚刚。明星赛朋友帮我抢上海赛的位置，水哦，朋友懂抢哦。可以刚刚离开吧，周日见，谢谢刚刚，周日见啦，期待一波。谢谢刚刚，嘿呀，第九名的刚刚，谢谢。有很胖吗？怀疑有啦，还是肉肉的啦，没有很瘦，就是有一点点肉，但是没有，有一点点肉，没有很瘦这样。给过吗？谢谢第九名的刚刚，谢谢。是也没有那么脆弱吧？没有啦，我就是想闹你一下嘛，就想闹你一下嘛。对，是可爱，我是可爱多了点，可爱到溢出来了。晚安，奶奶哟。第十名是婷婷，谢谢婷婷。嗨嗨哟，也请多多指教哦。要常来找我，未来请多来找我，耶、yeah! ！谢谢婷婷，耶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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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嘿嘿，谢谢婷婷，请多多指教。谢谢第十名的婷婷，谢谢。擅长到你，很棒很棒，很赞。谢谢第十名的婷婷，谢谢。哪一对最难？我都有，各有各的难，各有各的难呢、啊。谢谢第十名的婷婷，谢谢。第十一名是冰车神，谢谢冰车神。上面这个双马尾丽丽 ，Oh my god， 这个东西真的是不要再出现了，我没有办法接受，我现在没有办法接受我黑发的样子，我觉得好可怕。我觉得咖啡色的双马尾比较可爱了，黑发已经是我不忍直视的过去了，真的好可怕，我真的很不适合黑色哎、欸。姑奶奶啦，谢谢阿冰，双马尾永远最高，双马尾帅哥，谢谢阿冰冰，谢谢冰超神。黑发不行，我自己没有办法接受。这么久没看棒球了，可以常来新庄玩呀。年纪会变小，等到看起来就现在看起来比较老一点。
谢谢第十一名的阿冰冰，谢谢冰上生。第十二名是明明，谢谢明明。栗子五月辛苦了，好，我会照顾好自己的身体的。哎，不是五月，现在已经七月了。好，你是不是没改？等一下，现在已经七月了。好，我还念出来，然后我还没想说哪里不太对。没事，我知道你还是要跟我说晚安，辛苦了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谢谢第十二名的明明，谢谢明明，谢谢。不要用了，请说成熟。没关系啦，没关系，没事没事。谢谢第十二名的明明，谢谢。第十三名是 Little Sugar， 谢谢小糖糖。踢走在路上被高压电会变成什么电梯？我以为你要说什么电线杆之类的，那电梯不能算你错，但就是好像也对。原来他的各种被抓，当然呢、啊，每次我转头看到的时候，你都跑掉，哈哈，你都见我这种当面俩包你才要乖，真的不行，好好检讨，检讨。后天下午看能不能挂来宾上班时间。嗯 ，sorry， 抱歉了各位，祈祷不要加班，希望你不要加班，老板赶快放你下班。早休啦，姑奶奶，谢谢 Little Sugar， 谢谢小糖糖，谢谢 Little Sugar， 谢谢小糖糖。谢谢第十三名的小糖糖，谢谢耶、yeah。第十四名是伦伦，谢谢伦伦。哈哈哈，你这个哈哈哈是哈哈哈还是什么哈哈？谢谢伦伦，谢谢。请多多指教，谢谢伦伦。谢谢卡路喵伦伦，谢谢伦伦。第十五名是啊抓抓，谢谢抓坑坑。晚安 ，Good night， 你早点休息耶，辛苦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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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啊抓抓，谢谢抓坑坑。早点休息哟，早点睡哟，啊抓抓。谢谢抓坑坑，谢谢阿呱呱。第十六名是庄，谢谢庄。发流很好看，什么发流？你是说头发飘起来的样子吗？给你看一下。哦。有夹卷跟没夹卷是不一样的风格，哎，就是有夹卷好像看起来比较成熟一点。怎么？你有今天的铁汉是不是？辛苦了，早休，快闪见呐，快闪见，你也早点休息啦，奶奶，奶奶奶奶 ，good 奶奶。谢谢庄，谢谢第十六名的庄，谢谢庄，谢谢。啦啦啦啦啦，今天就差不多播到这边啦。谢谢大家，姑奶奶啦，姑奶奶，大家晚安，奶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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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耶。晚安。